会有这个 KDK fan 很久了，差不多7、8年了吧。我看这样多声音哎，我记得有老鼠在叫。那又不可以转太快，不懂什么事情，叫人家来看一下。吵死了。B56VK。对，把它有声音哎，对，那个声音是它的电板造成的。哦，是哈。所以我还是要换新的电板上去了，然后才 test 看你的摩托的管线好不好。哦。有时会2样都一起坏的。哦，是哈。不一定。对啊，没问题啊。好。这个风扇是不错啊，不过它就是那个速度一直不会调整。对啊，速度不会调，就是它的电子板坏了。坏掉。结果呢？会听还是有声音，因为那个人讲摩托已经坏了，没有救了。哦，OK。所以现在要整架换掉，换电板没有用。摩托的 bearing 坏了，拖太久了，病情恶化，已经没有救，要换吗？可以不要换啊，不怕潮就可以不要换啊。啊。会危险吗？不换。不会危险啊。会掉下来吗？不会掉下来。会突然间停吗？不会了。你跑去哪里？所以要换吗？你决定哦。OK。